詩篇第4篇，大衛的詩交與領長，用絲弦的樂器。顯我為義的神啊，我呼籲的時候，求你應允我。我在貧困中，你曾使我寬廣，現在求你憐恤我，聽我的禱告。你們這上流人啊，你們將我的尊榮變為羞辱，要到幾時呢？你們喜愛虛妄，尋找虛假，要到幾時呢？你們要知道，耶和華已經分別虔誠人歸他自己。我求告耶和華，他必聽我。你們應當畏懼，不可犯罪。在床上的時候，要心裏思想，並要肅靜。當獻上公義的祭，又當倚靠耶和華。有許多人說，誰能指示我們什麼好處？耶和華，求你仰起臉來，光照我們。你使我心裏快樂，勝過那豐收五穀新酒的人。我必安然躺下睡覺，因為獨有你耶和華使我安然居住。